各位战友，我现在在昆明，给大家实测一下退役军人优待证能不能在昆明免费坐地铁。你好，我这个退役军人优待证可以用吗？不能用是吧？好嘞，谢谢啊。战友们，今天实测，在昆明用退役军人优待证是不能免费坐地铁的。说到这儿啊，就不得不提江苏，全国各个省份啊，真的应该向江苏多学习。江苏对退役军人真的是特别的友好。在江苏啊，凭借退役军人优待证，不仅能免费坐地铁和城市的各种交通，还能免费游览各种的景区。希望啊，以后有更多像江苏这样的省份，有暖心又实在的优待政策，让退役军人走到哪儿都感到特别的温暖。